部长早哈，早，委员早。我想今天讨论这个国定假日跟相关休假的事情。那刚刚罗委员也垂询到有关这个弹性放假的部分，那这部分大概也是我今天特别想要来问的哈。我今天早上因为这个我们要今天的这个招委安排的这个主题哈，那我自己呢就先在我的粉专就先问了哈。那我是直接下一个标了哈，因为我听到非常多的声音，当然就是觉得。今年的这个补班真的特别的多哈，那小朋友在家，其实妈妈也是整个大抓狂这样子哈，就时间太长了。那如果要来上班的话呢，大家又觉得这个工作效率不是非常的好哈，所以我刚刚是直接在这个我的粉专问的问题是说，像今年这个补班补课有六次哈，如果弹性放假，只放假不补班。大家觉得怎么样了？好，那当然这里面大家就跳出很多大家的这个意见哦。那里面呢，当然有一些是赞成，对劳方来说，他们当然是希望这个多放假嘛，哈。但是对资方来说，我们还是要考虑到大家的这些营运的一些状况这样子，哈。那所以我看起来比较多的意见都是希望，就是说，其实弹性放假真的不要那么多，哈。这个真的造成大家很多的这个困扰，哈。所以刚刚这个就我所提的这些问题，你部长觉得有可能就是只弹性放假不补班吗？我刚刚其实一开始的时候有报告啊，我们要从全年度的放假数来看，好，也就是115天到116天，那这个其实也是大院所做成的附带决议，好，所以我们过去并不是周休二日，但是后来周休二日之后，还有包括我们的国定的这个假日等等加上去，目前是115到116，好，也符合大院的一个要求，这是第一点。所以刚刚在提到，如果是放假但是不补班的话，这个就等于是假期的部分就会超过115或者116，那这个事情知识体大，可能也不只是内政部的这个所谓的国定等等的一个假日的一个问题，这个可能社会上要有共识。了解，好，我为什么特别提出来，因为我每次问部长，我觉得还用了灌篮高手，我看有些媒体的标还下说我的对这个部长有称赞，我其实是帮年轻人问这个问题啦。当然我要说是说站在劳方的这一边，他们当然希望多放假，但是有一些也会觉得放太久很累这样，是，但是我们一定要考虑到资方嘛，所以今天也让部长有一个时间，然后跟大家做一个说明，大家也可以有一点了解，因为接下来，因为刚刚人事总处这边也有说明，就是说未来三年其实这样的状况不会像今年这么的多嘛？是的，不会。那希望农民可以来更新设备，这样的话，我们的鸡蛋就可以100%供应给所有的国人。对，这段话，你有没有觉得这两三年你都有似曾相识，你自己都有讲过类似的话？鸡舍要新建，那遇到很大的阻碍，所以我们才会说，如果新型的鸡舍什么样的阻碍？什么样的阻碍？哦，当然，因为有环境，勤奋的这一个负面的环境的议题，所以我们才会说。你有去看过吗？我当然有，我几乎每个礼拜都在下乡。哎，陈主委，我跟你讲，我最近最常说你叫李油表，因为你口才非常好。这个耶啦哈，最近大家很关心这个蛋的问题啦哈。我就说开玩笑说，我已经快要变成煎蛋立委了哈。那我看到这个陈主委哈，已经做了非常多的说明哈。那最近也跟我们的这个政副院长有去做一些相关的一些视察哈。但是呢，我请助理爬梳了一下哈，因为从这个去年哈或前年，我们这个鸡蛋国家队成立以来哈，其实陈主委的一个说法上面一直有挂波颈啊哈，但是好像也都一直在缺蛋这样。那我昨天还是请助理去周遭的一些，不管 Seven 啊、全联看一看哦。不要说全部，但有一半哈，架上是空空的哈。那当然，我也看到就是陈主委昨天有做出一些比较具体的一些决议啦哈，所以我还是给这个陈主委有个机会，我们先讲一下好不好？好，非常谢谢委员关心这个民生最重要的必需品，就是我们的鸡蛋。我们国人消费的鸡蛋大概是全球排名很前面，一年超过355颗。那因为最近的需求增加，那我们的产量也会跟着要上来。那跟委员报告，我们就是受到禽流感跟气候的因素，所以我们的产量有掉下来。那现在大概我们评估，如果把加工的现在减少，一天大概少了50到80万颗。所以为了补足这50万到80万颗呢，
我们全部启动，像有些加工业者一个礼拜就给我们调5000箱100万颗的蛋，那我们又可以从进口，这个进口很快的在月底就进来，所以我们从今天开始，北部而且特定的超市通路缺得比较严重，我们全部的在今天都把它补齐，这第一个。第二个，按照委员所提到的，我们的目标呢，就是要让蛋农有钱赚，他才愿意生产鸡蛋。第二个，我们要让全国消费者都可以买得到蛋，所以现在的所有的调度呢，全部启动。那更重要，要跟委员报告，要解决这个问题呢，就是要从我们传统的鸡舍的改善，因为天气太冷也会影响产蛋率，太热也会，温差大也会，而且还会有禽流感的威胁。所以这一次院长跟总统特别给我们在特别条例里面，针对全国的家禽舍，我们都会来全力的在3年，那希望农民可以来更新设备，这样的话我们的鸡蛋就可以100%供应给所有的国人。主委，这段话你有没有觉得这2-3年你都有似曾相识，你自己都有讲过类似的话？我们现在就是在进行这个禽舍的改善的这个部分。禽舍的改善，你之前在成立这个所谓的国家队的时候有没有说过？哦，当然有，而且也在进行当中。进行当中的状况是怎么样？也特别跟委员报告，这个禽舍的改善牵涉到好几个。第一个就是我们希望各政府、地方政府，他们都有像宜兰或者是云林，每个地方政府都有奠定相关的自治条例。这个自治条例让我们的鸡舍要新建，那遇到很大的阻碍，所以我们才会说，如果新型的鸡舍什么样的阻碍？什么样的阻碍？哦，当然，因为有环境，勤奋的这一个负面的环境的议题，所以我们才会说。你有去看过吗？哦，当然有，我几乎每个礼拜都在下乡，我从彰化放院的这一些到我们屏东的禽舍我们都看过。要跟你友好才去还是都会去？ 我平常就都会去。 OK， 而且我一个礼拜至少会下乡好几次，只要没有在立法院。所以我们的农民在去年，那他认为这个改善的时候要有始造建造的流程，那我们这一次呢会跟每一个地方政府合作，用最快速的方式直接。最快速是多久？因为这种话吼听起来吼，哎，陈主委，我跟你讲，你是那个旧的这个内阁阁员啊啦吼，啊，我最近最常说你叫李友表，因为你口才非常好。委员，你去看阮过去这几年做的农业问题30-40年的，如果没有解决，我当然就没有资格在这个位置上面。你可以问全国所有农业，那现在家禽的这个改善，如果可以做得到。它的通路也会跟着改变，只要这样整个改变以后，那整个市场的运作就会更完全。那我问你一下，你这3年鸡蛋国家队成立之后，你改善过已经完成的鸡舍有多少？举例来讲，我们的蛋我要举例，你应该要统计数字吧？我可以给你统计数字，像以肉鸡场，你今天要来备询，你这什么最近大家关心的问题？你行一个最基本的数量，那么做统计。100多场内底，大部分的鸡舍都已经朝这个方向在走。大部分是多少比例？我们多少比例？6000场的家禽，肉鸡、土鸡跟蛋鸡各2000场。肉鸡的2000场里面，大部分都已经往这一个所谓的密闭水帘负压的这个方式。那土鸡是因为饲养状况不一样，2000场的蛋鸡场。其中有200场蛋中鸡场，为什么在蛋中鸡只是要用小鸡，让它2-3个月完之后去当那个生蛋的。这我都知道啊，所以我刚才问你说，你到底这2年你改善了多少？200场已经有青农愿意2场已经完成，那我们后续会鼓励这200场的蛋中鸡场也往这个方向，5场的总鸡场都没问题。现在就是剩下的就是每一场20000只以下的蛋鸡场。我们希望他们可以接受，因为我们不希望说整个鸡蛋最后是只是大型的企业占了整个市场的占有率，所以这个部分我们才会跟蛋农让他确保他要改善鸡舍是要看到未来还可以赚钱他才愿意投入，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在各地方看。所以这个问题你是今天还昨天才知道？哦，没有，这个早就知道，而且他早就知道你的具体作文是什么。中间我们都没有做任何的这个处理，比较大型的鸡舍、中小型的鸡舍都没有在你的注意到。我跟你报告哈，像禽流感，像日本跟台湾一样，在养的禽数都1亿只，他们扑杀了将近1700万只，
我们扑杀的是100万只，所以我们禽流感当然在防疫上，这个不是农委会的，这是每个地方政府防疫同仁。我们从去年冬天就知道 H5N1 这个新的病毒第一次到台湾会非常的严峻，所以我们消毒的是几百万的场次，所以才会让禽流感压到最低。我们每天还有112,000箱，你看日本跟美国。所以陈主委，我只要你承诺，好，卖公安三当一摇啊，哈，你鸡蛋国家队嘛三当奖，你这一年你可以完成哪些事情？我们至少会应该有200场的家禽场的改善。OK， 那这个是我们的目标，所以我要到每个县地方政府200场嘛。对，院长在这次的特别条例里面，看到我们要做基础的这个设施的改善，所以有编列将近30几亿在这个部分。好，这个是为了消费者。我最后问你一件事情啊，哈，你以前来租礼拜的时阵，哈，你得一直改水，一直讲，真老讲啦，哈，直接机的啦，哈。啊，我要问一下哈，你从来哈在那个过程当中，你从来没有道歉过，好啊。但是这改哈，我看你前几天在脸书贴了一个贴文，我不知道是因为郭董写了一篇哈脸书文，哈，你就有道歉，你要不要说明一下这个事情？你是跟谁道歉？跟委员报告，这跟郭台铭董事长他的发文没有关系，我是跟消费者，因为最近他要多跑一两次到通路。包括超市或传统市场才买得到蛋，我是对消费者没有立即买到蛋来道歉，这第一个。那第二个，我是感谢郭董事长，是因为他把这样的议题凸显出来，这个就表示农业的重要性。我们鸡蛋绝对要100%的自给自足，因为进口的会更贵，而且像周遭的国家，很多国家用疫苗，其实对鸡蛋的品质还不一定像我们。好，安尼我知啊，陈主委。所以你是对全民来道歉嘛？哈，对消费者不变，给他机会，对不变，对，哦，跟我们全民来做一个道歉，好不好？是，所以我就是有委员讲的，因为最近这样的一个蛋的不足，然后让消费者多跑了几次，我当然会觉得说我没有做到让消费者可以及时买到这样的一个鸡蛋，我当然要来道歉。那更重要的是，我们会跟农民一起，让所有的农民可以生产的鸡蛋100%供应给国人的消费者，所以禽舍的改善就是今年要大力的来执行。好，谢谢我们陈主委。